毁了一个家庭。黑豆大哥不满大楼住户劝架，竟然教唆小弟呢狂殴恐吓报复。竹林帮文武堂堂主张家祥被踢爆，因为喝酒跟住家的保全发生纠纷。而另外一名刘姓的住户呢好心来劝架，没有想到呢引起了这个张姓堂主不满，两个人就打了起来。而张姓堂主呢甚至还教唆小弟把刘姓住户的两个儿子打成重伤，一个人命危。